老板，这是台什么车？这是一台刚刚下线18型号的小挖机。这么好的车已经很贵吧？这台车现在只需要26800，太贵了，能便宜点？给你便宜到24800。再来一道吧。再来一道。好了，不要再说了，19800，我给你带着遮阳棚，再给你带着40公分的深斗，再给你包着油，还送你1年的保养。需要的老板评论区打出我想要，我会一一联系你。